桥拉街三月二十三日是马尔坡省关山街停后桥，百年来在马尔坡省街停一年，就会春意有种，为民族幸福求平安，是关山街沿途一定重要的宗教信仰法通。东古山东泰山，内都带大字炮的，当年桥拉三月二十三马祖山的停一年，关山停后桥就会有正都的特建公庙，恐吓出巡迎接。信徒除了听得人的音乐，也会在屋卡门口用纸片摆业庆祝妈祖婆生日。哦，少年拢更大叫有劲，啊，即卖老啊，无法度对出去传迄落寿桃、米糕，啊，甲妈祖来祝寿。谢谢啊，家属安康嘞。哎，今日有旅游行嘞？以前都。我读茶诶，专门去三林茶诶，甲社会咧钓咧。唐光的清朝也做起一百九十年时节，只有关山正面服侍妈祖婆。一九三六年起后，都也喺关山田后桥，喺关山镇的信仰中心。当年出巡迎接，就是讲喺关山最大也是最重要的宗教信仰法通。这个是传统的一个早期呢，宝贝定下来的一个日期。目前了解呢，是全省呢算比较。最晚的一场绕境活动，疫情关系已经停办好几年了啦。啊呀，对关山的来讲吼，是轻重要的事情吼。关山天后宫也讲，还有疫情时代，妈祖婆迎接，也为大家所在祈福，做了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还是用村民同土。